人都叫我范迪呀，那死的那范迪，生来就是个倔脾气，倔呀倔脾气，气象小茉莉，我坐呀坐四方，从南跑到北，从东跑到西，从东跑到西。要为穷人出苦气，要为穷人出苦气，气象小茉莉，我坐呀坐四方，从南跑到北，从东跑到西，从东跑到西。这火焰山可真能烤死人呐，到树荫下歇歇脚吧。哎，穷人嘛，再热也得拼着老命干呐，要不怎么还八一老爷的高利贷哟。我的宝贝，我的钱儿，196，190。谁？我的宝贝，196。不对，169。916。619。不，169。916。不许动。哎。哈哈，感谢真主，买卖又上门了啊，钱钱又来了。滚开，谁让你们待在这儿的啊？啊，老爷，我们上巴扎赶集，在这儿歇歇脚乘个凉啊。乘凉？不行不行，快给我滚滚滚滚滚，这路是大伙的，干嘛不准在路边乘凉？是啊，怎么不乘凉啊？路是大伙的，可这树是我的，没有我的同意谁也别想沾边。哼，你们别想占便宜。这么热的天，你存心不让大伙儿活了？什么？我说八一老爷，你就积一点德吧，将来你的灵魂会离天堂近一点的。好吧。
看在真主的面上，就让大伙儿乘会凉吧。不过有个条件，有个条件，得付钱，得付钱。什么？没有，没有付钱。如今世上除了戈壁滩的沙子，哪样不要钱？不给现钱嘛，记账也成。记账。刚才在这儿的有你 ，Clam， 你买买提，还有你，小哈桑。我没有钱。没有钱，拿东西抵嘛，拿过来吧你。哎。哎呦！啊！还有你的。哎呀，行行好吧，这点羊奶我还要靠它换钱，给孩子看病呢。去去你的吧！哎呀。嗯，你往哪儿跑？你不付钱，羊就归我了。我的羊，我的羊。尊敬的八一老爷，你什么时候学会斗羊的呀？啊？凡提付钱？付什么钱？你站在我的树荫里了，站了好半天了。对，站在树荫里怎么了？树是我的，这树荫也是我们的，在我的树荫里乘凉就得付钱。你可真会挖空心思想着法儿发财呀，连魔鬼也要羡慕您的脑袋瓜喽！少废话，快付钱！还有那头驴？对，得付双份儿。我说八一老爷，你这样收钱，可太不合算了。要是没有人来乘凉，你不就一个钱也捞不到了吗？我倒有个主意呀、啊，你呀、啊，倒不如把树荫卖了，捞一大笔钱。那当然好了，有人买吗？有啊。谁？我。什么？你买我的树荫？开个价吧。他要买我们的树荫，开多少钱？起码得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对，十块，不算贵，不，二十块，好，二十就二十，慢着，我这块树荫是我们家祖传的，特别阴凉，要买啊。起码得这满满一袋子的钱，就依你一袋。亲爱的阿凡提，也许这还便宜了点儿。
什么？那这块树荫就留给你自己用吧。一袋就一袋。好好好，就一袋就一袋。那得立个字据。我自愿以一袋钱将门前树荫卖给阿凡提，今后树荫归阿凡提所有，立据为证，永不反悔。愿真主保佑你们。带钱，阿凡提是个大傻瓜，阿凡提大傻瓜。哦，混蛋！谁让你们这些穷鬼坐在我家的大门口的？啊！请，请。喂，阿凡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八一老爷，这是我请的客人来乘凉啊。乘凉？这是我家的大门口。可这是我的树荫里呀。啊？哎哎哎，对不起，请绕道走。绕道？对，你走到我的树荫里来了。这可是阿凡提的树荫啦。对呀。可我要回家呀。亲爱的，您尽管回家好了，不过不要踩着我的树荫呐，要是踩到一丁点儿啊，就得付钱。八一老爷，爬进去吧。你这干什么？好。我说八一老爷，你疯了？你管不着，树是我的，我爱砍就砍。你砍吧，不过树荫是我的。
只要我的树荫少了一块呀，就得赔钱啊。还有，这树荫马上要到院子里了，你要踩到院子里的树荫呐，就得付钱啊。你看，窗户上也有我的树荫了，也得付钱。我进自己的房子也得付钱。这树荫我不卖了。那怎么行？我们立了字据了。啊？永不反悔。那你再卖还给我，总可以吧？不不不不，我干嘛要卖呢？这是多好的树荫呐，多凉快的树荫呐！啊，亲爱的阿凡提，咱们是老朋友了，帮帮忙，把这些树荫都卖还给我吧。哎，好吧，谁叫真主让我的心肠软呢？马马虎虎，就把现在这些树荫卖给你，算两袋钱吧。啊，我卖给你只收了一袋钱呢、啊、哎，那是中午的价钱呢、啊、你看现在树荫长长了，价钱嘛也自然得涨喽。哦，你存心让我破产呢、啊、你、啊、嗯，好吧，一袋就一袋，不过你得把大伙儿乘凉的钱一笔勾销。不，嗯，好，好，就照你的办。别哭了。别哭了！哎呀！哎呀！把他们赶出去。哎呀，八一老爷，他
他们可都是我请来的客人呢、啊，是在我的树荫底下，怎么可以赶走呢？混账！树荫我不是买回来了吗？您买的是太阳下的树荫，可这是月亮下的树荫呢。啊！阿凡提，阿凡提，把这些该死的牲口赶出去吧！这月亮下的树荫我也买回来。这我可不卖。最最亲爱的阿凡提，老朋友，你就卖给我吧！啊，这样吧，把老百姓欠你的高利贷，统统勾销。树荫嘛，不管是太阳下的、月亮下的，全卖给你，怎么样？哦，这简直要我的命喽！哦，太贵了，不不，嫌贵呀、啊，我还舍不得卖嘞。姓欠你的高利贷，把老百姓统统勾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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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勾销。能不能再便宜一点啊？勾销，勾销，勾销，啊！好，好，好。